洛娘子，你所说的神医住处为何还没有到？之前我为七郎寻药，便托亲朋在都城中打听许多姓林妙手的住处，最终选中此人。这位医士的确最善治郁结之症。程娘子若是不信，就回长秋宫吧，只怕宣皇后挨不了太久。 那就先停车吧，还劳烦洛娘子将具体位置告知于我，待我回去禀明圣上之后，待钟离来拜访。少商妹妹，是不放心我吗？你看，这车上是我全部家当，来都城是这些，离开都城也是这些，我已决心回西北，临行前。 还能害你不成？梁秋妃小将军传来信，说请霍将军出宫，有要事。去吧，见到少商，好好与他说。 会谅解你的。好，霍将军，梁秋妃小将军说，程娘子被请上洛娘子的马车，两人出城去往城郊了。 何时的事？半个时辰前。洛娘子回西北之后，大可慢慢挑选郎婿。若无匹配之人，也不必将就一身。谁说女娘没有郎婿就无法过活了？妹妹根本不懂。除了霍将军，我不会再嫁任何人。 天底下的儿郎，又不是只有他一个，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？你不懂，我自幼亲慕霍将军，但我身份卑微，自然不敢表露。后来我与他又各自有婚约，以为此生无望，谁知天可怜见，叫我与霍将军在西北重逢。少商妹妹定不能想象，当时我有多么欣喜。 如同即将溺水之人被送来一块浮木，所以你在与你亡父还是夫妻之时，就惦记上霍将军了。你可知，深爱一人，身心却要服侍他人的滋味吗？我在床上，每一刻无不想的，甚至要将假七郎当做子胜的替身才能忍下去。我不知。 这般傻话也不必于我讲。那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心。你可知他在西北时过得怎样的日子？他冲锋陷阵，以性命搏杀，每次打仗人家求生他求死。你好狠的心呐！你为何对他这么残忍？幸好，子胜有我，我爱他，敬他，无论他对我做任何事，我都不怪他。 我能接受他的好，也能接受他的坏。我与你这种随意订婚退婚的女娘不同，我贞洁一生，钟情一人。洛娘子，若非为了宣皇后，我根本不会跟你到此。停车！程少商，祸不已为了你与我撇清干系，如今我已无家可归。 全都城女娘都要看我笑话，我还怎么放你下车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知道吗？军中医师说，子胜一直不肯医治手臂上的齿痕，甚至用药让齿痕伤得更深些，那都是为了你。我被你们二人骗得好苦，那是你自己在骗自己。你给我放开！
对所有女娘都视而不见，为何你是特别的？我比你进宫更早，比你聪慧娴熟，凭什么？傅不疑心中眼里全是你，你真是该死。骆举头，你就算杀了我也得不到他。那又如何？为了他我什么都敢做，我甚至不惜杀了我的夫君，可他却还是不爱我。只要我杀了你，他就会永远记着我，哪怕是恨我入骨。